新竹县竹北新丰地区的垃圾掩埋场，因为临近西滨，只要海风一吹，垃圾恶臭味就会飘散至附近住家，还滋生苍蝇，令居民相当困扰。凤冈区里民23号集结到场抗议，民进党新竹县长参选人郑朝芳也到场声援。郑朝芳表示，新竹县环保局应该尽速清除现场所堆积的垃圾，还给居民一个干净的生活环境。现场李明绑上了抗议白布条，向环保局提出陈情。有李明拿出了粘满惊人数量苍蝇的粘蝇板，表示这只是短短几分钟之内造成的。民众痛批垃圾掩埋场的蚊虫和空气污染令居民十分困扰，这些滋生的蚊蝇也会飞到家中，希望环保局尽速清理堆积的垃圾，还给李明干净的生活环境。新竹县环保局长黄世汉表示，垃圾是全国性问题，因为焚化炉税收故障导致垃圾无法调度焚烧，这问题已经呈报给中央，目前中央也已经核定中长期的垃圾清运计划，未来新竹县环保局会尽最大努力清运垃圾。黄世汉也指出，夏季将至，目前会先打包垃圾，防止二次污染，环保局每星期也会进行喷药消毒，维护里民健康和环境。